听说你在基金公司请了长假。是啊，之前工作太忙了，我觉得很累，我想给自己放一个长假。以前老觉得好多事情不着急，想要等退休以后再去做，现在我不想等了。我给自己报了瑜伽班陶艺班、书法班。我现在就想对自己好一点，人生苦短，只争朝夕。挺好的。哦，对了，赫拉的事情我听说了。直营店这个想法真的非常好，我很支持你。但是，售后、维修和保养这一块，4S 店是不会给你助力的，他们可能会拆你的台，所以你一定要自己建立一个良好的售后系统。这件事儿可不能只争朝夕，急不得，得要慢慢来。但是我相信你可以的。谢谢。不过董晓，今天我不想聊这些。赵显，如果你要跟我说咱们俩之间的事儿，我觉得就没有必要了。咱们已经把话说得很清楚了，像现在这样喝喝咖啡、聊聊天、做朋友，不好吗？好朋友，我做不到。你不是之前一直想要自由吗？这个就是自由。现在我也很想要自由。董晓，我不想放弃。赵显，可能在你的人生当中，大部分的时间是你说了算，你能做主。但是我可以告诉你，实际情况不是这样的，有很多的时候是事与愿违的。那这次我听你的，我改，行吗？不要不解决问题就直接放弃。人生中有些问题是解决不了的，你以后会知道。那这事你跟斌哥说了吗？没有，这是我自己的事，不用麻烦他。傅姐，有些事斌哥不让我告诉你，但是我都要走了嘛，所以我还是想让你知道。什么事？其实你来店里上班，边哥都一直默默的在帮你，还帮助我们整个花店。你接手的很多业务都是他在帮忙张罗的。虽然我不知道你们之前到底发生了什么，但是我觉得你应该给他一次机会。你稍等一下哦。这是边哥送你的。店长，谢谢你啊。不过那个钱的事儿，你再给我一点时间行吗？我得想想办法。谢谢谢谢，没别的事儿，没别的事儿啊，那我先挂了啊。妈，小芳啊妈，没事吧？你坐你坐。啊。妈妈想把那家花店盘下来。就是你工作那家花店吗？对。你支持我吗？当然支持。你要相信妈妈。咱们俩没有爸爸也能过得很好。这件事儿你一定要替妈妈保密，千万不要告诉你爸，行吗？行。刚才说什么？你妈妈要盘店，
盘哪个店啊？就他公司的那个花店。其实我能理解我妈，她就是想要独立，不想让我爸再帮忙了。但我觉得她这么瞒着不好啊。你妈妈真说她要出去借钱？对啊。爸，哎，爸，您这是干什么呀？听爸的话，让你拿着你就拿着。不行不行，爸，您有时间到这儿来坐坐，我很欢迎。但是，我肯定不能拿您的钱，你这是……心托，你先听我把话说完，好吧？刚才我一进门啊，看见你在这里边忙里忙外的，我就能知道你对于这个店的感情有多深。现在你要把这个店盘下来，爸爸去双手赞成啊。咱不说别的，就算我每天出去遛弯儿，那有这么个地方我也过来转转呢，再闻闻这儿的花草味儿，那心里边也很愉悦呀，对吧？再说，你没告诉边亮，我也理解，你是体谅他忙，怕他分神，对不对？但是你光体谅他了，你也得体谅体谅爸呀，啊！我跟你讲，这个钱是爸的养老金，爸还有一笔积蓄，这个钱将来都是你们的。你现在盘店需要钱，正好派上用场，那你说爸这心里多高兴啊！爸，这养老金是您一辈子工作积攒下来的，我开店怎么可能用您这个钱呢？您千万收起来。我没做过生意，万一要是做赔了，我怎么对得起您啊？哎呀，不过您也相信我，我有能力。我既然想到了要盘下这家店，我一定是有自己办法的。系统，这个钱是爸爸给你的，爸爸给女儿钱天经地义。我告诉你，父母是干嘛的呀？父母就是你们子女后边的那堵墙，那把伞。说你们累了、难了，可以往后靠一靠，找个地方避避雨，对吧？嗨，现在爸就一个心思，就想能帮上你的忙啊。说句不好听的吧，你别看现在爸身体还行，可是将来万一要嘎嘣了，那我想帮忙都没帮上，那你说我这辈子有多遗憾呐？爸，您说什么？干嘛要说这样的话呀？我说的可不是，爸说的就是。爸，您在这儿。啊！我要盘花店的事儿，是不是小芳告诉你的？按说盘花店的事儿，我觉得特别好。那就是小芳告诉你的。你这甭管谁，这是好事儿。我这一听说，哎，是这事儿靠谱，值得一做。就没有不好的方面吗？我好像没想出来。月亮，咱们分开那么长时间了，我其实一直都在反思我自己。我过去太爱挑你身上的毛病了。其实，婚姻啊，是人这辈子修行的一部分。无论是跟谁在一起过，其实都是在跟自己过。如果自己想不开，老要追求完美，那跟谁换谁，其实也都是一样的，是吧？有道理。
不是，有哲理。我回去好好琢磨琢磨。先把话说回来，就说这花店的事儿，这不是说你一个人能不能开得了的事儿。我爸也有这想法，我们俩呢想以这个入股的形式参与进来，那盈利了我们可以分红啊。最主要是你说这盘店呀、租金这点也没必要出一界限。我爸那养老金他也花不完，他也想干这事儿，那我呢再出点，这不轻轻松松这事儿就办了。那我要是做赔了怎么办啊？赔了的话，那是不是每个人的损失也都不大？是不是？哼，我跟你说，这事儿就这么定。真的，我仔细想想，太好了。你看啊，一个是你喜欢花，啊，这对你来说又是一个挺有意思的事儿，还是一个小事业，你的状态又变得好，赢了咱们还可以挣点钱，你这多好。这事儿吧，我得跟你爸还有小芳商量。不能就你一个人说了算。行，董事长，你晚上有时间吗？我同意，就把咱们这个店办成家族企业。家族企业，哎，你想太多了吧？怎么叫太多了呀？啊，反正我现在闲着也没事干，是吧？过去帮帮忙呗，啊，以后啊，我就是一打杂的，你有什么事你就派我，该让我干什么你说话，好吧？爸，不用您干活，您当股东。我想这花店就按边亮说的吧，您跟边亮暗自入股。哎呦，哎妈，还有我呢，我可以技术入股。你有什么技术啊？哎，我做饭做这么好吃，不算技术吗？你都不用再吃盒饭了。不是，这你做的呀？对啊，这什么味道？这个？哎，我实验新研究的那个新佐料。我说你以后做饭，我连洗衣粉都得藏起来。这什么都往里搁呀？这什么话这是？哎呀，咱们这家的人，上次一块吃饭，还是什么时候的事儿啊？妈，我提议，我爷爷以后可以每周来这儿吃2次饭。可以啊。我呢？你爷爷太难伺候了。我记仇啊还。您好，您拨打的电话。哎，李行长，于总，是我，您看咱们都这么多年朋友了，能不能再帮我申请申请？我们今天专门开会研究了你们公司的信贷问题。你们公司自从挪款丑闻之后，业绩一直在下滑。但这都是暂时的啊，您再给我点时间好吗？给我点时间，这风波一定会过去的。我们行长给了死命令，不光不能放贷给你们，之前欠的贷款也必须按期还款。我真的是没办法，现在已经不是我这个层面可以解决的了。那怎么了？你刚才是跟银行打电话的吗？是资金出问题了吗？那现在公司怎么样啊，老公？你说话呀，老公！到底怎么了？哎，傅姐，我这些我就拿走了，到时候去云南想你们还可以看看照片的。好吧。什么时候去云南？明天就走。哦，一路平安。好，谢谢。倒也没事，反正去了云南，以后这不是进花还得从云南进吗？这反正也都熟了，以后还少不了麻烦你。好了，那傅姐我就先走了，祝你们生意兴隆。好，谢谢，拜拜。拜拜，一切顺利啊。哎，对了，来帮我一个忙。喂，赵总，哎，不好意思，因为最近店里有一些变化，所以我还没来得及。啊，行，好的，我考虑一下，我尽快回复您。好嘞，谢谢啊，再见。
怎么着？之前的一个客户，他想找我做婚礼，3场的花艺全部交给我。哎呦，我有点犹豫。这犹豫什么？这不是开的就这店吗？这活还不接呀？不是婚礼，再说了，我们店又小，人手又不够，我怕做不好。嘿，这不都是人吗？你说，真是的，不是家族企业吗？对不对？有什么事你就说话，尤其是雇人，你就先可着我啊。哎，对吗？还有我呢。对呀，兵强马壮的。再说，就让你去弄几个婚礼，这有多难？这又不是让你弄国庆阅兵，是吧？没事，接着。哎呀，好嘞，我知道了，李行长。哎，谢谢。于总，您找我。现在几家银行都不同意再给咱们贷款了，而且之前我们借的那些钱，也不允许我们逾期还款。赵氏基金那边我已经问了，不愿意再追加投资了。我们出了这么大的丑闻，人家这态度也正常。现在我们的订单量每一天都在下降。那现金流啊，现金流还能撑多久？如果这样下去的话，不会超过1个月。要不我们裁掉一部分员工吧，这样可以缩减开支。这么多员工，要不然就是干活的，要不然就是亲戚，我裁谁啊？啊，你先忙去吧，我再想想。好。真不敢想象，现在这个无人驾驶技术已经发展到这个程度了。成名型的无人驾驶现在已经是 L2的无人驾驶级别了。当然，研发的这种小型的车是因为它的车型更小，车速更低，所以说现在无人驾驶级别能达到 L3甚至更高的级别。以后的应用，那就是相当广泛，前途无量啊。边总说的没错。以后无人车广泛应用之后，因为外卖车引起的交通事故，包括顾客和外卖员之间的纠纷都会大大减少。你怎么来了？哎，我代表何来过来监工啊。哎，大家辛苦了一下午，吃点东西，喝点下午茶吧。哎，边总，这是您的咖啡。哎呦呵，你呢？给我2个沙。谢谢。这监工好啊，连生活都兼了。你看咱们现在又变成甲方和乙方了。错，我们这叫共同研发，我们可不是给你们打工的。对，请贵公司按时交付，严格按照合约执行。放心，以后这种监工还是需要的啊，各种补品啊什么的可以多来一些。没问题，收到。以后天天过来看你啊。啊不，看大家。妈，我求求您帮帮我，您帮我把目前的这个资金的窟窿帮我堵上。等我公司一旦运营正常了，我尽快还给您。公司都这样了，你怎么还有幻想啊？妈，这次完全是那个丑闻给闹的，所以说很多客户他不敢用我的物流公司了。但这都是暂时的，妈，您相信我。不是相信不相信你的问题，在我看来，公司现在是撞上冰山了。沉船是迟早的事儿，所以我劝你早点撤出来，不要跟着船一起沉入海底。
您就帮着我，在董事会那边再说说情，好吗？我一定把这公司盘活。您帮我再争取一次，就一次行吗？现在董事会不追着跟你要钱，已经看在我的面子上了。但是妈，哎呀，妈叫的我这心烦。你能不能理智点儿？公司没了就没了，咱就认了。所有投进去的钱，自当是买个教训。你今后也不会没饭吃，回到公司，回到集团来上班，不就完了？你干什么呢？你拿房产证干什么？我妈不帮我，我只能靠我自己了。我就不信我翻不了这个身。你疯了呀，余光！你是要卖房子去救公司啊？那要救不回来呢？那么大家业呢？啊，早晚都是我的，你给我。我不给，凭什么给你啊？这是咱们夫妻的共同财产，有一半是我的。你就是怕你自己的钱少了是吧？我给你打欠条行不行？你给我写欠条有什么用啊？你要把钱都赔进去，你拿什么还啊？你让你妈还啊？你妈会给我钱吗？要不说人跟人得经事儿呢，现在出事儿了你就这么想？你是我老婆，你应该为我分担吧？啊，我养活你这么多年，你都跟我不一条心是吧？给我！不给！给我！我不给！你给我！不给！我不能给你！余光，我不能给你！我不给！爸爸，你干什么？庄庄，你快救救你爸爸！你冷静点，你看你都疯成什么样了？你女儿可都看出你疯来了。你创业失败，你受不了，我能理解你，但是咱日子还得过呀。你这么折腾，你图什么呀？图什么？我40多岁的人了，我这辈子都做我妈的小光吗？他说我创业我干不成，我就要证明给他看，我爸妈能干成的事我也能干成。咱这次干不成，不代表以后干不成，我们一定行的。咱不在这一棵树上吊死，好不好？给我！我不给，我真的不能给。你就想着你自己是吧？你就想着你自己这点钱是吧？你跟你这钱过日子，我不要了。爸，老公干什么去？老公，你听我解释。老公，我真的不是为了我自己，我还是为了这个家。你听我说呀，我不能让你在这个时候做傻事。余光，你要是走了，你就再也见不到我了。
还在。你要是想离开公司，我不会阻止你。对不起，是我给你的建议太激进了。我是老板，所有的决策都是我做的决定啊，我拍的板儿，轮不着你道歉。我把创业这事想得太简单了。没有人比我清楚你为公司付出了多少。但是丑闻这样的事情，它是天灾，谁都预料不到。是，谁都不愿，但是它也反映出了问题。平时这些亲戚朋友们在一起，看着都是热热闹闹的，有几个是真正干事儿的人？这么多管理部门啊，主要部门都是我们家亲戚。平时每个人都口口声声的跟我说：“小光，这样做就对了，那样做就错了，这么做对你才好呢。”但实际上呢，他们都在给自己争利益。哎，我不怕你笑话，就咱们公司卫生间里那手纸，他们都往家拿，都怨我啊！我现在恨自己，我就应该拿白纸黑字啊，写上20个狠字儿，把这些狠字儿贴在我们家卫生间的玻璃上，还有那个屋里边最显眼的墙上，我把他们一股脑全踢出去，然后招一帮啊，像你一样有能力、有理想的人，跟我一起干事儿。我想从家族企业里摆脱出来，开创自己的事业，可是结果呢，从集团的那个圈子蹦出来，他们呢就又都围了过来，又围成了一个新的圈子。我是真不甘心。我知道你不甘心，我也不甘心啊。但现在公司欠了这么多的外债，你现在唯一的出路就是申请破产。申请破产？那我成什么人了？我是诈骗犯呐！这事儿我不干啊！多少创业成功的人都是从困境里走出来的。我不信咱们公司就这么死了，好多人都赔上了性命，对吧？我现在不就是欠点钱吗？于总，只要公司在，我就在。谢谢你。哎，小草，下班了，跟我们一块儿吃饭去吧。哦，我得把这个报告汇总一下发给老板，你们先去吧。哦，行，那我们先走了。那我们走了，草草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车导，哎，少白，你怎么来了？哎，我下午不是答应你们下午茶，但是我那边实在走不开，抱歉抱歉，我这才赶过来。没事儿，忙的话就改天呗。这么晚了，非得跑过来干嘛？不是，我看群里边就你一个人在那收拾东西，有点不放心。
我就担心你怕黑。怕黑？啊？我没说过我怕黑。你怕黑啊？我怎么可能？我一大爷们儿，我怎么可能怕黑？哦。哎，不过我中学有一段路，放学回家，晚自习结束之后，确实那段路黢黑，必须得唱着歌壮胆才能走过去。每次。那你要不然现场来一段？啊？这儿？哦，你这么一想，我好像是挺怕黑的。真的？行，好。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1、2、3、4。齐总，各位老总，我们非常期待今年的检测结果。行，那我们差不多开始呗。各位注意一下啊，专家和领导全部已经到场，大家非常关注我们这一次的路试。我们现在开始测试一下路试的流程。好的，那我们今天主要测试的呢，就是无人车对于路况的反应和最佳路线的选取，以及对于突发状况的应对。然后呢，过一会儿在测试结束以后，我们会模拟客户下单，然后你们那边呢模拟商家接单，然后装车。然后在行驶过程中，各个部门要严密的关注所有的数据然后还要看它的软件体验，好吧？最重要的是注意安全啊！收到，领导。OK 了，这边已经准备就绪了。好，可以准备开始了。报告总台，准备就绪，是否发车请指示。好，测试开始。收到，发车。车辆路线的选择没有问题，对路况的分析也没有问题。按照现在的速度，会比预计的时间提前15分钟。哇，太厉害了！哇，非常棒，这是一个5星好评。nice。从当前的测试情况来看，无论是爱普的体验，还是无人车的智能程度，都让我感到意外。客观的来说呢，已经达到了行业的领先水平。齐总，非常好，你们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做成这样，确实不容易啊。没有。
诸位别慌啊，是所有的情况我们都有预见啊，都有准备啊，能解决，能解决，没问题。赶紧想办法解决这个情况。突发情况，地图路况暂时还没有办法显示。道路遇到突发状况，地图路况暂时还没有显示。那边，我这里也是啊，我看他这里什么原因啊直接是突然之间，我试一下，我试一下。没显示吗？什么情况啊？这条路走不通啊！有什么问题吗？这边整个系统现在没有任何的反应，赶紧调一下程序，快！田静，嗯，还有什么别的方法吗？呼叫总台，呼叫总台，现在车辆遇到问题，已经停滞在路段，遇到故障，请总台立即调试车辆。之前测试的时候都是好好的，怎么一到关键时刻就出岔子呀？我跟车辆工程师一起做了分析，这一来是状况突发嘛，这不；二来是因为智能驾驶程序自我学习时间太短了，还没有采集到足够的样本呢。这些其实也正常。认证测试的时候，人家只看结果，根本不会听这个理由。不达标就是不达标，你要差一步也是不达标。这些领导跟专家走的时候，嘴上是在安慰咱们，但人家心里面已经把咱们这意向分打得很低了。我本想着借着这次测试，能让咱们得到业界的认可，更好的为我们争取后面的研发资金。现在可好，好好的一出戏给唱黄了。行了。我觉得大家别泄气，一次失败很正常，而且这次我们的成果是有目共睹的，这次失败的样本对我们之后也有帮助啊。也是，哪能不经历挫折的，是不是？既然认定了这是一个有未来的事儿，那大家就坚持下去。但问题现在这个资金确实是个问题啊。一起想办法呗。哎，牛总，那个你上次借的那个借钱的那个，那叫什么来？张彤，你有他联系方式吗？妈，来喝水。谢谢儿子。哇塞，哎妈，你做这个图好专业啊！还行吗？可以的。婚礼我觉得色彩应该喜庆一点。回去。你最近跟你爸联系了吗？咋了？你觉不觉得他最近有点不对劲儿啊？啊？指哪方面啊？我觉得可能是他工作上出了什么问题吧。妈，你还说他不对劲呢？你俩都挺不对劲的。你们俩，我觉得有时候真的跟个小孩似的，跟玩捉迷藏一样。这个拱门和这仪式区，我们要全部打上网格，把它基础做好。还有这个草坪的户外啊，我是在考虑周末，现在看天气预报是没问题，但是一旦要是下雨，我们得有备案。花植物是没问题的，主要是备办。哎，爷，你怎么来了？你小子不在家里好好复习功课，跑这儿来凑什么热闹？我该复习的都复习的差不多了，这2天最重要的就是放松心态。真会找理由啊！啊，
第2次考了，有经验了嘛。哎，爷，你看，这我妈设计的喜花，是不是很好看？真美，真漂亮啊！啊，你爸你妈当初啊就没用上，现在给别人做了嫁衣了。这有啥爷？我跟你说吧，等我爸跟我妈复婚的时候，让我妈再设计2个不就好了？你小子可真机灵啊你呀！哎，爷，你帮我办一下这个，你办这个。好。